吉祥物很有意思，海南独有的长臂猿，长臂猿是很珍贵的，很稀缺的，数量比大熊猫还珍贵。当然，这个数量是在增加的。长臂猿也是我们热带雨林国家公园的标志性动物之一，体现了海南的绿水青山，体现了海南优美的生态环境。